अगर आपको कब्रिस्तान से रिलेटेड सच्चे जिन्नात वीडियो देखने का शौक है तो यकीनन इस वीडियो में आपको कब्रिस्तान से रिलेटेड सच्चे जिन्नात की वीडियो देखने को मिलेगी। और अगर आप इस तरह की वीडियो देखने में इंटरेस्टिंग हो तो ये वीडियो लाइक और चैनल को फॉलो लाजमी करें, क्योंकि मैं आपके लिए लाऊंगा मज़ीद इस तरह के इंटरेस्टिंग और खौफनाक डरावनी वीडियो, जिसे यकीनन जानकर आपको काफ़ी डर भी लग सकता है। En este momento Cristo, ¿quieres algo? 这段神秘的视频后 ，Reddit 用户赫尔缅语打架引起了一波阴谋，平台用户之间也有很多争议。乍一看似乎无害，但他们很快成为视频中各种解释的猜测主题。一些人最初认为这是动物园的观察，显示了在围栏中移动的人物，类似于一个黑猩猩。这立即导致人们猜测他们可能是猴子。然而，这一理论遭到了怀疑。正如其他人物声称的那样，他们实际上是人类。他们注意到了他们的动作和姿势。在剪辑的关键点，你可以看到一个类似猩猩在地上爬行，然后想爬上树上，这在阴影中逐渐消失。视频中令人毛骨悚然的气氛增强了这棵树。这棵树似乎不自然地展开，好像有人在操纵。这是一种看不见的神奇现象。有些人认为，你知道，这可能是用绳子做的；另一些人则提出了一个更怀疑的解释，这显然肯定会引起一种可怕的气氛。关键是在神秘的环境中不寻常的动作和排列，似乎没有人可以肯定的知道是什么。您认为这些神秘的镜头显示了什么？请在评论中说出你的想法，我想知道你的答案。消失在黑暗中。事情发生后，录像突然中断，但正如这段视频下面的描述所说，小伙子得以脱身，毫发无损。一开始，老板不想相信小伙子的话，想把损坏的物品记在他的工资上，这是为了什么？但在出示视频后，老板本人的脸变了。在评论中，我找到了一个人，他说道，他也在这个自己的生命。之后，有人说他的鬼魂现在住在这个仓库里，但正如这位评论员所说的那样，他认为这些只是童话故事。试图关上身后的门。当他这样做的时候，一些令人不安的东西吸引了他的目光。我们来看一下发生了什么。在倾盆大雨中，有什么令人不安的东西藏在这家人停着的车后面。我们看到他探出头来只有1秒钟，然后又迅速撤退。那是谁或什么？这个人看起来就像是个孩子，但整件事还是有点不对劲。他的皮肤是淡白色的。当老虎引导员看到这张照片时，他觉得有义务在网上发布这张照片。你还能看到什么？
lah. Okay. Так инфаркт получил. Вот же страшное дерьмо. Напугал до усё. 他声称，当他到达那里时，有东西从树后面经过，那里没有人。之后他又感觉到了一些东西，他拿出相机开始拍摄，也仔细地看着黑暗的地方。现在他设法捕捉到了什么？当然，像往常一样，在评论中说下您的想法。我将把这个视频留给你的评价，你会看到那里有所不同。这是在餐厅拍摄的令人毛骨悚然的视频监控录像。他们发布了这些录像，那些在录像中反映的用户可以看到，当突然可以听到其他在手机上用监控摄像头拍摄的员工的意见。您如何解释这一奇怪事件？这可能是某种超自然现象的结果。他放松地沐浴在电视舒适的光芒中，气氛突然毫无征兆地发生了变化。电视机前的一把椅子用力移动，打破了房间的宁静。这个女人的表情从放松变成了震惊和难以置信，因为她目睹了这件令人费解的事情在她眼前展开。操作员注意到餐桌是自己移动的，